李易峰新剧《浅恋木川》，郑爽、关晓彤出演配角，女主是新晋辣妈。李易峰在娱乐圈也是比较受欢迎的演员，还上过央视春晚。最近李易峰的新剧即将来袭，配角都是当红流量女演员。据悉，李易峰的新剧《浅恋木川》主角是最近新晋成为辣妈的刘诗诗。此消息一出，该剧就受到网友的热烈期待。这次搭档李易峰出演《浅恋木川》可以说是令观众激动不已。郑爽可以算是一个多产的演员了，几乎每年都会有郑爽的新剧上映。这次郑爽可以在这部电视中出演配角，应该对她的演技有所磨练提高。网友对关晓彤的演技褒贬不一，关晓彤颜值在线，如果通过该剧演技再得以提高的话，她的演艺事业应该能发展得更快。